尽管生活有这样或那样的不如意，我还是尽力抬起头仰望那些美好，轻轻地触碰温暖，便会有柔软在心底生成。水小禅说，我喜欢这光阴里的人，或者是滚滚红尘，人讲人缘，物讲物缘，缘来缘去，我已经知道那属于我的都将是好光阴，即使悲心焦急，我亦会珍惜每一天都这么好。阳光不浓，微风不燥，总是相信时光中会有一山傍水的温凉，那时风中会开满花朵，字里亦会含香，而我只需微笑着记取，在季节的花开花落间，每一天都这么的好。每一个从睡梦中醒来的清晨，给自己一个全新的开始，让过去的过去，让未来发生。只要阳光与我爱的人同在，便是我想要的幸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